由中国澳门汽车总会主办，体育发展局和旅游局协办的2015澳门国际格兰披治小型赛车锦标赛，近日在澳门路环小型赛车场举行。今届的赛事有来自澳洲、美国、日本、中国以及港澳地区等约140名车手参加。赛事分为7项共11个组别，项目包括亚洲小型赛车公开锦标赛125方程式、国际汽车联会国际小型赛车协会亚洲太平洋 KSET 锦标赛、Rotax Max、Rock 小童方程式等。车手当中年纪最小的是6岁的新加坡车手，他的教练表示他在幼年的时候已经开始学习赛车，而大部分年纪较小的车手都有家长陪同。在比赛前，教练们亦都会同选手作最后的打气，期望他们作出最佳的表现。赛事均为免费入场，欢迎市民和旅客于本周六日前往观看赛事和压轴的颁奖典礼，一同感受现场紧张刺激的气氛，分享车手得奖的喜悦。如果想知道赛事的时间表，可以登入主办单位的网站查看。